猜代表什么呢？代表皮肤好啊。看新娘真的是皮肤特别的好。那你知道她的衣柜里面衣服颜色最多的是什么颜色？她不错的是亮色，她衣柜里面绝大多数衣服都是亮颜色。都是亮颜色，一个非常开朗的女孩子才会穿亮颜色的衣服。你看，你的爱人对你特别的了解，那么你也要告诉我，他到底有哪些爱好？他的爱好是不是？那你知道他平时抽烟吗？抽。喝酒吗？喝。玩游戏吗？玩。哇塞，都有啊！那你知道他穿多大的鞋子？4叶。他睡觉打呼噜吗？不知道。凭什么不知道啊？这个拜了啊，你们不能多嘴啊！为了相依相伴，没有终身相爱的决心，不能搞成夫妻，一旦结为夫妻，就不能够轻易的伤害对方。来，二位先生，如果你们愿意将自己交给对方的话，来，请你们两个人相互面对，来，四手相牵，来，注视着对方的眼睛。来，回答我们的婚礼誓言，一定要很隆重的注视着对方的眼睛啊！一定要把对方都扶稳了啊！因为今天的典礼特别的足，颁布着3从4德的婚礼誓言。3从是看着老婆告诉我们的新郎官，在老婆面前要听从，要跟从，要追从。这3从你做得到吗？做得到。做得到。那么于涛，你继续注视着我们何林芳的眼睛，告诉我4德是。老婆的生日要记得，老婆生气要忍得，老婆花钱要舍得，老婆流泪要护得。这4德你做得到吗？做得到。做得到，掷地有声。那么接下来还有就是主持人说，然后你跟着说，前面呢一定要夹上爱称，比如说亲爱的、毛蛋、狗蛋、疙瘩蛋、宝贝疙瘩蛋都可以啊，一定要夹在最前面，说我是你的一块砖，想往哪搬往哪搬。媳妇儿，我是你一块砖，想往哪搬往哪搬。真不要脸，上口就媳妇啊！跟你小小的玩笑。来，接下来是我是你的一把号，想去啥证去啥证。媳妇儿，我是一把号，想去啥证去啥证。哎，尽管去跑证也可以啊。那么接下来还有一句说，你的过去我来不及参与，你的未来我奉陪到底。媳妇儿，你的过去我来不及参与，你的未来我一定奉陪到底。太激动了啊！来，他们掌声送给我们的新郎官。来，美丽的新娘何林芳，你对咱们李玉涛的回答，婚礼学院的回答满意吗？满意。满意的话，注视着咱们新郎官的眼睛，告诉我，你是否愿意和你对面这位男子结为夫妻？无论在今后的日子里是贫穷富贵、健康或者是疾病，无论他是年轻貌美或者是容颜老去，你都愿意陪伴他、照顾他、呵护他、守护他。